Hello，大家好，这个视频给大家简单介绍纹身图里边脚本的一个使用。今天给大家介绍这3个脚本：第一个提示词矩阵，第二个从文本框或文件载入提示词，第三个 XYZ 图表，都给大家简单的去说一下。第一个提示词矩阵，这个脚本怎么去使用？我们看到这里。我是以这样的一个形式给大家去说的，这里的1、2、3代表不同的一个提示词，然后这些提示词用竖线隔开了。那么这段提示词它是以第一个竖线为分界线的，这个竖线前边所有的一个内容都是固定内容，也就是说每一张图片它都包含了这里的描述词，然后这后边竖线后边都是提示词组合的一个变化词，这些变化词它同样以竖线隔开的。那么这样的一个形式它怎么去生成图片的？它会生成4张图片，第一张图片就是我们这里的描述词，然后生成的图片。图2是1、2结合起来，然后生成的一个图片。图3是1、3描述词结合起来生成的图片。图4是1、2、3结合起来，然后生成的一个图片。然后这下边是我给大家举的一个例子，然后也是分为这3个部分的。然后这里的一个漂亮的一个女孩，它就是我们的固定内容，也就是说每一张图片它都包含了这个提示词。然后后边的内容就是粉色的头发、黑色的眼睛，这里都是提示词组合的一个变化词，这些变化词之间它同样都是以这个竖线给隔开的。它生成的图片，第一张图片就是以这个漂亮的女孩生成的图片，图2就是这个部分和这个部分结合起来生成的图片，也就是说一个漂亮的女孩她是粉色的头发然后生成的图片。图3是这个部分和这个部分结合起来生成图片，也就是说是一个漂亮的女孩她还戴着这个黑色的眼镜，然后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片。图4是这3个部分然后所结合起来生成的一个图片，也就是一个漂亮的女孩她有粉色的头发然后戴着黑色的眼镜，然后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片。我们来看一下，我把这个复制然后粘贴到这里的提示词，然后这个反向提示词你去输入一个常用的一些提示词，然后下边我们脚本这里你点到它就已经说明是启动了，如果你不启动就是这个无，然后你启动点它就是已经启动了，然后你在上边生成。好，这里生成了这样的一张图片，那么第一张图片就是用的那个漂亮的女孩，然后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片。然后第2张图片，它是这个漂亮的女孩，她有粉色的头发，然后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片。第3个，这个漂亮的女孩她戴着这个黑色的眼镜，然后生成的这个第3张图片。然后第4张图片就是这个漂亮的女孩，她有粉色的头发，戴着黑色的眼镜，然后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片，就是根据我们这样的一个形式去生成的，这是这个脚本的一个使用。然后我们再看到这下边，这里把可变部分放在提示词文本的开头，它是什么意思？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我们同样是以这样的一个形式，然后如果你勾选了这个地方，就是勾选了之后，然后它会生成的一个图片，它是这样的一个形式，它就是把这个固定的这个部分，然后把它放在最后，把这个可变部分，然后放在前边，就是这样的一个形式。你可以看一下，对比一下，然后它这个固定部分，然后它都是放在前边的之前，你勾选了之后，它这个1就放在最后去了，你可以看一下。它放在最后去了，它有什么区别？这2个就是说，在我们 Stable Diffusion 里边，然后它提示词越靠前，它的权重也就越高，所以说它顺序不一样，它的出图也是不一样的。如果你想让可变部分内容然后比较明显的一个显示，你就可以勾选这个。就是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你勾选了之后，它会为每张图片使用不同随机种子，也就是说这几张图片，它每一张图片都是使用的不同的随机种子，就是这样的。然后这里有一个选择提示词，它什么意思？这里分正面和负面，也就是说它这个脚本是运用到这个正向提示词里边，还是用到负向提示词里边，这里可以进行选择的。然后这里有一个选择分隔符，它到底是怎么样的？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选择分隔符，它是选择用逗号还是空格？也就是说，我们这样的一个形式，然后它生成图片，
它是如果这里选择的是逗号，它是以这样逗号隔开它的一个提示词的。然后如果是选择空格，它是以这个空格去隔开它的一个提示词的。这个是可以进行选择的。在这个地方选择分隔符，然后这里有一个宫格图边框，它什么意思？比如说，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参数，它是设置了对比图里边的一个间隙，它数值越大，它间隔也就越大。它什么意思？我们看到这里的数值它是0的时候，就是生成了我们这张图片，然后每一张图片它的这样的一个间隔是没有的，就是中间这里间隔是没有的。然后如果我们把这个值调大，比如说调成10这样的一个间隔，然后你再去生成，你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图片，它这个中间的一个间隔就会有了。好，这里生成了，你可以看一下中间，你看到没？它就有一个这样的十字的一个间隔，就是每一张图片它都会有一个间隔，就是这个地方宫格图边框，它就是设置这个的，明白了吗？然后这个是这个脚本，这个脚本它还可以运用到图生图里边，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把提示词这些粘贴过来。然后比如说我们在这里上传一张图片，我就随便上传一张吧，就上传这个头像的一个图片。然后这里我暂时就默认，然后我们使用这个脚本，这个提示词矩阵，然后这些我们也不改它，然后我们去生成，你可以看一下。好，生成的是这样的一个图片，你可以看一下，它是根据我们之前上传的那张图片，然后去生成的。然后这个是一个漂亮的女孩，然后第二张图是这个女孩她拥有粉色的头发，然后第三张图片我们可以看一下，她是这个女孩戴着黑色的一个眼镜，然后第四张图片她是拥有粉色的头发，戴着黑色的眼镜，这样的一个图片生成的一个形式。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其实这些参数它是可以根据这个地方，就是它的 CFG 值和重绘幅度进行调整的。你可以根据这个，然后去调整一下你这边生成的一个图片的一个形式。这是我们在图生图里边去运用这个脚本。然后这是第一个脚本，我们再看第二个脚本，从文本框或文件再入提示词。然后我们看一下第二个脚本它到底是怎么去用的。然后这个脚本中提的提示词，它不是指的我们这个就是出图的这里的描述词，这里的提示词，而是指整个图片它生成的时候所需要的一个参数。我们可以通过这个脚本，然后去完成不同数值下的一个批量出图。这个脚本它是有一定的规则的。第一个就是它的一个参数的格式，它是这样写的，是2个杠，然后加上参数的名称，然后中间有一个空格，这里一定要有一个空格，然后再是数值。它这个数值它是分为3类的，第一类就是这个数字类型，也就是这样的一个类型。这里我举了个例子，2个杠，然后这里是参数名称，这里我是采样步数嘛，然后中间它是有一个空格的，然后再加上这样的一个数值，这是第一种数字类型的一个表示。然后第二种是一个布尔值类型，然后它也是2个杠，然后这里是参数的名称，我是用的面部修复，就是你是否启用这个面部修复，然后它中间这里有一个空格，然后这里是 true 的话，它就是启用，如果你没有这个，它默认是 false， 也就是不启用，这个是布尔值。然后再下一个数值，还有那种字符串的一个数值，就是类似于这样的一个字符串，然后它这样的一个数值，它就必须要用英文的这样的一个引号括起来，一定是英文的引号，用中文的话它会报错，明白了吗？然后再下一个参数与参数之间，它是用英文空格隔开的。你可以看到这里它是2个参数，就是这里，然后它2个参数之间它是用这样的一个空格进行一个隔开的，这是第3个规则。第4个，它是以行为单位，一行就会生成一张图，比如说这里它是1行，然后这里它是2行，
也就是说，我们把这个地方然后切换成了两行，它两个出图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们看一下，我把这个复制过来。复制到这个提示词输入列表，然后这个是一行，你可以看一下它生成的是怎么样的。然后我们把这里清空，都不要。我们把这个地方清空，我们看一下它生成的一个图像是怎么样的。你可以看一下，它是生成的这样的一张图片，也就是这个女孩，然后她有粉色的头发，戴着黑色的眼镜，就是根据这个描述词，然后它的采样步数是20步，然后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片。但是我们把这个改成两行，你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情况是怎么样的？这样就是一个两行，它就会生成两张图片。第一张图片是根据这个描述词，然后去生成的一张图片；第二张图片它是根据这个采样步数20步，然后去生成的一个图片，它是没有描述词的，但是它生成的是两张图片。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我们同样点这里生成。然后你可以看一下，它是生成的两张图片。第一张图片就是根据这一行描述词，然后去生成的。然后第二张图片它是没有描述词，然后就是根据这个采样步数20步，然后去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片，看到了吗？然后就是这样的一个表述，所以这个地方是它使用的一个规则，这是你要使用这个插件是必须要明白的。然后它这里的名字你可以看一下，它就是这些名字。这里是正向的一个提示词，对吧？然后这里还有反向提示词，然后这里是它的采样方法，然后这里是采样步数、宽度、高度，然后 CFG，然后种子等等，然后你都可以在这里进行编辑。然后这个地方它还在修复，我就不说了。我们这个用的比较少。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下一个脚本，就是我们用的比较多的这个 XYZ 图表了，就是这个脚本。然后这个脚本呢，它可以给我们一个比较直观的对比图，你可以看一下，这里有 X 轴类型、Y 轴类型、Z 轴类型，就是3种类型。然后 X 轴呢，它是横向的一个展示数据；Y 轴呢，它是一个纵向的展示数据；然后 Z 轴呢，它是将 X 轴和 Y 轴组合展示的一个图像，再分组展示。它什么意思？我们来演示一下哈。这个我不小心点着了，我们来演示一下。然后这里是 X 轴，比如说我使用这个提示词替换吧，然后它什么意思？这个提示词，比如我在上边输入一个提示词，我把这里改一下。就是这里是正向，反向我们也给它。我们再加一个吧，再加一个 pink hair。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我们的提示词的一个设置。比如说，我就想去看一下这个粉色的头发，它不同的一个权重，然后生成的一个图片的一个对比。然后我在这里先要去给它加一个权重，比如说0.6的这样的一个权重。然后呢，你要把这里复制，你要进行复制。因为你要使用这个替换的话，它是必须要有一个参考值的，也就是说你在这里正向提示词里边是出现过的，它要去先搜索这样的一个值，然后呢，你这后边你再去替换，比如说我在这里替换成这个1吧，它的权重是1，然后我们再加一个，然后这个权重是1.5。然后这样就生成了3张图片。注意了，最后这个地方你不要有逗号，不要有逗号，因为你有逗号了之后，它是4张的一个对比。这样才是3张的一个对比。这个是一个横轴，然后它会进行这个粉色的头发不同的一个权重的一个对比图。然后比如说我们在这里设置好了，你点这里进行生成，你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是怎么样的。好，这里生成了，你可以看一下。
这里它就是粉色的头发不同的一个权重，然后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图。然后现在新的一个版本都是用这个大图去展示的哈。然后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是0.6的，然后这个是1的权重，然后这是1.5的，然后这3张图片你都可以进行一个测试，然后你就可以看到什么一个权重生成的一个图片效果是比较好的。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效果比较好，你就可以把这个粉色的头发设置成0.6的一个权重了，这样是进行一个设置，然后去对比的。然后这个是 X 轴，再比如说我们再添一个 Y 轴，然后我们就拿这个吧，就是提示词相关性，然后我们在这里去输入，比如说这个 CFG 我设为7，然后逗号，15再逗号25，它都是以逗号进行隔开的，就是这里，我们就少一点图片吧，它跑得快一点。就是这样，然后这里是2张，然后这里是2张，它乘起来，它们的一个对比图是4张，也就是2乘2是4张的一个图片。同样，这里的数值是7和15，是直接输入的，可以。然后你点生成，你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对比图是怎么样的。好，这里生成了，你可以看一下，就是这4张图的一个对比。然后这一张图是它权重是在0.6的时候，然后这2张是 CFG 为7和15的时候的一个对比。然后这里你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地方它是有明确的一个就是表示的，然后生成了4张图，这是这样的一个对比图。再比如说这里的一个Z 轴的一个设置，我们设置成模型吧，然后这里它这个模型添加进去之后，然后这里会出现一个黄色的图标，就是有些这里的选项它会出现一个黄色图标，你点这个黄色图标，它就是把你所拥有的这样的模型全部都会录入进去，然后你就可以在这里删掉，明白了吗？就是这里，比如说我把这个删掉，我留这2个模型，或者是这里有一个下拉选单，你也可以进行选择。就是这个，我选择一个国风3，然后再选择一个这个，然后这2个模型，然后它这3个值我们都去生成了，你可以看一下它生成的一个效果是怎么样的。好，这里生成了，你可以看一下这2张，它是怎么样的？它是就是这个是 X 轴，这个是 Y 轴，然后它们的一个对比图，然后在这个模型下，然后去生成的，然后这个也是 X 轴、Y 轴，然后在这个模型下去生成的这样的一个对比图，你可以看一下。也就是说 ，Z 轴它是把我们 X 轴和 Y 轴，然后它们生成的一个图片，然后再分组进行一个对比的。就是这样的一个形式，明白了吗？这个就是我们的 XYZ 图表，然后它进行的一个对比，明白了吗？然后我们再看到下边，然后这里有一个显示轴类型和值，它什么意思？就是我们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标志的，就是这里它的一个权重标志，然后这里是 CFG 的一个标志，然后就是这样的。如果你是没有勾选这个，它就不会有这些描述，它就直接是这个图了，明白了吗？所以一般我们是就是要勾选的，它更明确一些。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里是保持随机种子为-1，也就是说它每一张图片它都是用的不同的一个随机种子，就是这个，看你自己个人的需求。然后这个地方玉兰紫图像它什么意思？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把这些都取消掉，因为等会儿跑图会快一些。然后这个也取消掉吧，然后我们就留第一个。然后我们玉兰紫图像它什么意思？我们先不勾选，然后你可以看一下，它这里就只生成这么一张对比图。如果我们在这里勾选了这个玉兰紫图像，然后我们再点击生成，你可以看一下，这里生成的是3张图，第一张图是它的一个对比图，后面这2张图是它对比图里边的子图，就是把这2张图然后单独生成出来了。
这个就是我们的预览子图像的一个功能。如果你不勾选，那它就只有这一张对比图，明白了吗？同样的道理，下边有一个预览子宫格图，它什么意思？它是运用到这个有这个 Z 轴的时候，效果是比较好一点的。比如说，我们把刚刚那个添加上，这个是 CFG 值，然后这个是模型，对吧？模型在这里，然后我们是添加了两个模型，然后这些数值设置好了之后，如果我们勾选了这个预览子宫格图，它也就是会把那个对比图里边所有的那个子图，然后它都会去生成出来。好，这里生成的你可以看一下，第一张图就是，它的一个对比图，第二张图它就是前边这个部分的一个图片，然后这一张是后边的这张图片，就是它把这一张图片和这一张图片单独生成出来了，也就是它的一个子宫格图，明白了吗？就是这样的一个形式。然后这个是我们的预览子宫格图，同样的一个道理。然后这里的宫格图边框就是和我们之前介绍的这个地方是一模一样的，就是这里它是设置对比图里边的间隔，然后数值越大，它的间隔也就越大。这里我就不再去细说，给大家去展示了。然后下来大家可以去运用这几个脚本，然后去看一看，然后它还是蛮有用的。今天我的分享就到这里。